关注大马，掌握国际，欢迎收看 RTM 华语新闻。您好，我是刘正义，马上带您关注焦点新闻。国家元首不认同三月二号召开国会特别会议，首相人选难产，元首将再次召见各党党魁。阿斯敏派系加入土团党，土团党推举穆希丁作为第八任首相，获得巫统和一党支持。柔佛州确定变天，柔佛巫统主席哈斯密正式宣誓成为柔佛州部大臣。由于没有任何一个国会议员获得大多数的议员支持重组新政府，国家元首苏丹阿杜拉今天下午预定所有朝野政党的党魁重新推荐新首相的人选。过渡首相敦马哈蒂尔在宣布三月二号召开国会特别会议，遭到下议院议长丹斯里穆罕默阿瑞夫拒绝，只有关要求不符合议会的常规。国家元首苏丹阿卜杜拉今天两度传召穆罕默阿瑞夫到王宫觐见，陛下认同议长的决定，星期一不会召开国会特别会议。为了选出新的首相人选，国家王宫联系所有拥有国会议员身份的政党党魁，重新推荐新的人选。国家王宫是在下午发文告指出，国家元首至今还没有看到任何一名国会议员得到大多数议员同意要组成新的政府。文告指出，国家元首会在确保国家和人民安定的基础下，根据宪法寻求解决方案。过渡首相敦马哈蒂尔昨天宣布，国会下议院将在三月二号召开特别会议，以决定谁可以获得大多数议员的支持出任新一任的首相，否则将举行闪电大选。不过，今天国会下议院议长瓦马阿瑞夫在中午发文告宣布，下个星期一不会召开国会特别会议，因为有关的会议通知不符合议会常规。穆罕默阿瑞夫在声明中表示，他有接获马蒂尔发出的特别会议通知，并指政府已经同意在三月二号召开国会，但是他发现有关信函不符合议会第十一条第三款常规，也就是不具备完整的动议通知。根据条规，有关的开会通知和日期必须由议长所发出，但是他截至目前都没有发出任何的通知。同时他表示，有关遴选新任首相的会议必须获得国家元首苏丹阿卜杜拉发出的正式谕令才能举行，因此三月二号不会召开国会特别会议。我国的下一任首相人选到底是谁令人关注。正当马哈蒂尔和安诺在互相角力的时候，今天土团党宣布一致同意向国家元首推举该党主席丹叙穆希丁作为第八任首相。此外，阿斯密派系的国会议员正式加入土团党，使得该党的议席增加到37席。土团党今天发表文告说，推举穆希丁作为第八任首相。土团党的国会议员今天在会议上做出上述决定。此外，穆希丁的助理表示，阿斯密派系的国会议员已经正式加入土团党，这促使土团党的国会议员已经增加到36人。据了解，今天下午三点，穆希丁的私邸聚集了多名政治领袖，除了该党的领袖，许多重量级人物，包括巫统的拉杜西沙姆丁、伊斯兰党的总秘书塔吉乌丁和沙巴民兴党的主席拉杜西沙菲伊等都有出现。聚集在穆希丁私邸的巫统和伊斯兰党领袖已经发文告指出，支持穆希丁出任第八任首相。目前支持穆希丁的国会议员有94人，比西蒙的92名议员多出两个。现在只等待沙巴和沙拉越州的国会议员的表态。而希望联盟今天下午则是在巴打林在野的一家酒店召开会议，商讨对策。三党领袖全部到场。西蒙指出，西蒙的首相人选安诺已经获得最多的国会议员支持，认为安诺应该给予觐见元首的机会，以证明他获得简单多数议席的支持。今天下午3:30，安诺、林冠英及穆罕默沙布陆续抵达酒店，准备开会商讨对策。
其他重要代表包括诚信党策略局主任 Zulkifli、 行动党政治教育局主任刘振东、全国署理主席 Gobin Singh 以及全国主席陈国伟也有出席会议。由于外州公正党国会议员大多数入住最佳酒店，所以公正党和西盟多项活动都在酒店进行，该酒店成为了西盟的大本营。不过在这之前，伊斯兰党和巫统却一致认为解散国会举行大选才是最好的解决方案，而伊党也已经做好准备面对随时举行的闪电大选。伊斯兰党主席 Dato Sri Hadi Awang 表示，现今的政治局势非常混乱，而最好的解决方法就是还政于民，重新选举，让人民做出选择。他表示，伊党已经做好准备，以面对随时举行的闪电大选。他是在今早前往马江的一座清真寺主持活动后向媒体这么表示。他表示，由巫伊两党合作的全民共识都一致同意解散国会，让人民做出选择，才能解决目前的政治乱局。而巫统总秘书丹斯里阿诺穆瑟也在星期二觐见国家元首苏丹阿卜杜拉时提出了解散国会的建议。另一个令人震惊的消息是，昨天晚上柔佛州西盟才宣布得到28名州议员的支持，但是刚才下午5点，柔佛州巫统主席哈斯密已经觐见柔佛州苏丹苏丹伊布拉欣，在苏丹面前宣誓成为柔佛州的新一任州务大臣。巫统文律州议员达杜哈斯尼今天获得柔佛州苏丹苏丹伊布拉欣任命为第18任柔佛州务大臣。哈斯尼是在5点多宣誓，从苏丹的手中接过委任状。柔佛州苏丹陛下之后在官方脸书上载16张就职仪式的照片，并且颁布哈斯尼为新任大臣的谕令。在场见证者包括柔佛州王储敦古伊斯马尔。我国继昨天增加一起新确诊病例之后，今天再增加2起确诊病患，分别是一名日本籍女子和一名意大利籍男子，累计25起确诊病例，有22个人康复出院，3人留院接受隔离治疗。新冠病毒疫情在我国卷土重来，在昨天增加一起确诊病例之后，再有2人确诊感染病毒。第24名患者是一名41岁在我国工作的日本女子，曾经在1月时回到日本，2月则到访过印尼，并在2月17号开始发烧，20号才被送到一家私人医院，27号确诊受感染，目前在吉隆坡中央医院接受治疗。另外一名患者是54岁的意大利男子，在2月15号到21号期间曾经去过意大利，是在22号开始出现发烧、咳嗽和关节痛，并在今天确诊感染后被安置在双溪毛诺医院隔离治疗。韩国、日本、意大利和伊朗成为新型冠状病毒疫情的新热点，对此我国卫生部发出旅游劝告，促请国人暂时不要前往这4个国家。而在过去的14天，曾经逗留在韩国大邱市和青岛区的游客将被限制入境我国。卫生总监 Dato Nohi 上发文告指出，全球的新冠肺炎疫情加剧恶化，韩国、日本、意大利和伊朗的确诊病例在过去的几个星期都出现剧增，因此卫生部劝请我国国民展延前往被宣布为新冠肺炎疫区的中国省份或地区，以及韩国、日本、意大利和伊朗。同时外交部也发文告促请国民暂时避免前往沙特阿拉伯进行朝圣、旅游或探访。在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的笼罩下，许多国际赛事不断受到影响而展延。目前在中国训练的马来西亚世界跳水冠军张俊宏是否能够参加世界杯女子10米跳台个人赛的资格也不得而知，原因是目前多个国家都不愿意派评审出国以测安全。你
Jun Hong comes back, do we need to quarantine her or whatever? This is all depend on ISN and depends on whether she actually passed the test at the airport. So with that, and the other major thing is actually we need to identify the judges, the international judges for this, because at the moment a lot of countries, you know, they are also telling their judges not to travel if possible. 在爆发新型冠状病毒疫情后，我国跳水队提早在一月底撤离回国，而张俊宏选择留在中国河北省的秦皇岛训练，以便通过世界杯赛争取进入东京奥运会的参赛资格。他是在前国家队教练杨柱良的带领下接受有关培训。肺炎疫情肆虐全球，冲击多个领域。马来西亚旅游总会促请会员善用政府在昨天宣布的经济振兴配套。该总会希望通过这个配套，会员可以扮演振兴旅游业的角色。马来西亚旅游总会副会长穆罕默德·阿基表示，所有该总会曾提过的建议都已经纳入经济振兴配套中。Then we hope that you know, our members will take full opportunity untuk you merealisasi dan menggunakan dana-dana yang diberikan untuk kemudahan-kemudahan yang akan diutarakan. Kita mesti cuba belajar menggunakannya, dan kalau macam yang mana inbound international dah tak ada, okay, bergerak kepada inbound domestic.该总会昨天表示，过渡首相宣布的200亿令吉经济振兴配套，比2003年应对非典型肺炎危机的80亿令吉的配套更全面，利惠旅游业，也惠及人民。有鉴于此，穆罕默德·阿基希望该总会的3600个会员可以向国内旅客推出更吸引人的旅游配套。而在4月4号和5号，马来西亚旅游总会将会在吉隆坡会议中心和马来西亚旅游局合作，联办马来西亚旅游展。政府所推出的经济振兴配套希望可以带动近期大受打击的国家经济，当中政府也会拨款1000令吉给10000名在电商平台售货的本地企业家。马来西亚旅游理事会主席吴在内促请业者利用这个福利推销旅游业。吴在内表示，比较有本地特色的旅游产品将助于本地业者更方便的推销产品到国外。Dengan adanya produk-produk Malaysia ni dilambatkan ataupun dipromotkan di pasaran antarabangsa, senanglah kami ya, jadi penyanyi industri pelancongan untuk mempromosi Malaysia. Dia kata kadang-kadang kita kata, oh Malaysia, oh yeah, I know Malaysia, I've been used this product, ABC, everything. Dia dah kenal, dia tahu. Senang sikit kita nak promote Malaysia.在经济振兴配套中，旅游业方面，政府准备了三大措施，分别是在国内旅游，个人所得税可以减免1000令吉；第二则是，大马人可以获得每人100令吉的数码优惠券，津贴他们国内班机、火车和有牌酒店住宿；第三则是放宽政府机构限制使用酒店的指令。过渡首相敦马哈迪尔在昨天发表的振兴经济配套中提及，为了进一步加强商家的信心，政府将致力于确保公共投资和加快推行2020年发展计划，其中包括通讯及多媒体委员会将投资30亿令吉在国家光纤化与连接计划下的6个项目。通讯及多媒体委员会今天发文告表示，实施这项计划的目的是为了扩大覆盖范围和提高固定和移动宽频的质量，来缩小数码鸿沟，同时为新的 5G 网络奠定基础。
此外，计划下的六个项目包括在全国提供公共流动电话和固定宽频服务，以便提升人民的社会经济福利和改善全国的数码连接性。同时，通过普及服务基金为这些项目投资的总金额，还能用于确保对该行业的持续公共投资，一举多得。昨天晚上，一架载有六个人的直升机在斗湖的一个营地坠毁。庆幸的是，机上六个人全部生还，其中一人伤势严重，另外五个人则是受轻伤。警方目前已经针对直升机坠毁的原因展开调查。这一架空中警察部队直升机是从斗湖机场起飞，事发时一共载有六名警员。有消息指出，直升机在降落普通行动部队第十五营的机场时，螺旋桨疑似击中附近建筑物的屋顶。Saya mengesahkan bahwa sebuah helikopter miliki Ewing PDRM jenis Agusta telah terhempas di Camp PGA di Camp Air Panas ya pada jam lebih kurang 7:30 malam tadi. Kru seramai 6 orang. 六名警员当中有五人受了轻伤，其中一人被夹在机舱内，一直到消防人员使用工具才在8:45将他救出。伤者随后被送往斗湖医院接受治疗。当局暂时还不清楚直升机坠毁的真正原因，将会针对事件展开调查。法国高级时装品牌朗冠在巴黎发表2020秋冬系列，所有作品都融入了复古元素，尽显高贵典雅的气息。新闻的尾声，我们一起去看看。我是刘振业，感谢您收看这节环新闻，我们再会。